爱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天津卫视大型情感节目《爱情保卫战》。打开抖音，搜索我们“爱情保卫战”的抖音官方账号，并且添加关注。每天晚上8点到10点呢，我们都会开直播，我们的情感导师都会在线帮您答疑解惑，欢迎大家和我们连麦。好，一起认识一下我们今天强大的情感疗愈团成员。大家好，我是于波红。在爱情和婚姻当中，没有纯粹的赢家或输家，而只会是双赢或者双输。大家好，我是严品红。想要拥有甜蜜的爱情，先从好好爱自己开始。大家好，我是珊娜。婚姻的终极目标就是将我们平凡的日子能酿成醇厚的美酒。大家好，我是曹鹤阳。情感生活遇烦恼，打开电视看爱宝。大家好，我是曲伟。婚姻如熬汤，火候比胜负香。哎，你看，我一个说美酒，一个说熬汤，这就是生活。那我们看看今天来求助的这两组嘉宾，他们到底是要熬汤还是要酿酒？一起有请他们登场。本期第一对情感嘉宾，张先生27岁，来自吉林，自由职业；孙女士29岁，来自辽宁，文员。他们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呢？你觉得在你们恋爱期间存在哪些问题？我现在就是想要和他结婚，要不然我怕他跑了，可是他就是不愿意。我们两个人之间还有很多问题需要再磨合。你们对彼此的看法是什么？这些都是借口。我觉得他就是嫌我幼稚，所以才不想和我结婚。他本来就很幼稚啊，29岁了还跟小孩一样，而且我也没有稳定的工作，给不了他美好的未来啊。哎，我特别好奇，姑娘，您的这身装扮是婚纱装嘛？洛丽塔，好看好看。今天谁要来的呀？今天是我要来的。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儿了？我是过来逼婚来了。逼婚来的？让咱们帮着逼呀。你俩谈恋爱多长时间呀？有1年了。自由恋爱还是相亲认识的呀？自由恋爱。今天你的主要目的就是逼婚是吗？对，我觉得他人很好，就是不想把他放走。他就不娶你是吗？他是暂时没有这个打算。简单介绍一下我俩家的情况吧，就是他家是有车有房有存款，甚至有一条很爱他的狗。我是啥都没有，孑然一身。他有一份很稳定的工作，就是周六周日双休，然后5险1金有奖金。我呢就是自由职业者，并且我的梦想其实是做一个很出名的演员，但是我目前只是一个群演。就是很多人在追逐梦想的过程中默默无闻一辈子，然后他是想跟我结婚，但是我的条件不允许。我就是觉得如果我俩结婚了，我会拖累他，再加上我们的这个消费观还有就是性格也有很多的差异，我觉得不适合结婚，甚至我觉得他有点幼稚。你说说他哪儿幼稚？他总喜欢用这个小孩子的思维去思考，想的有点少。就比如说我去年的时候，我在我们本地郊区的一家烤鱼店工作，离他那儿很远，他就想来看我。具体有多远呢？就是他从家到车站得半个小时，再从车站到我那个工作的地方又得半个小时，下车还得走半个小时。就当时是饭口，中午1点多的时候忙完，我看一眼手机，我发现有一条他12点多给我发的消息，他说我来了，我看见。然后我看了一圈没人，发现他在外面等着我。东北的冬天那么冷，他在外面一直等着我。然后，还有一次也是一个冬天，我去了一个摄影棚工作，然后那个棚子是除了工作人员之外别人进不去。我当时忙到了晚上12点多，他10点多就在外面等我，等了2个多小时。当时我就说，我说你是看我，我很感动，但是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你来看我的这个途中出了意外，谁来负责？想法很幼稚，你为了见我不管不顾。那我就是想你，就是想去见你，那能怎么办？我就是愿意花时间，愿意去找你。我们俩已经不是那种17、18岁热恋期的高中生了，我们已经是大人了，我们要为自己的决定负责，考虑到我们自己和考虑到我们的家里人，是这样的。你希望他怎么做呢？我希望他是一个智性恋的人，就是说你不要恋爱脑，你在恋爱之中你要保持你的理智，就是我们彼此的这个时间一定要把握好，不要就是给对方添麻烦。就是要学会克制自己的想念，对是这意思吗？对，而且你要保证自己的安全呀。那么晚凌晨12点多他在外面，他怎么说？他被他父母保护的很好，就是他29岁，他没有接触太多的社会上的这些东西。然后我跟他则不一样，我就10几岁我就自己出来住，我打过工，
然后也经受过冷眼啊，这那的。怎么说呢？可能我稍微比他成熟一点点，正是这一点点让我觉得我俩不合适。你觉得你们两个人除了说现在不匹配之外，就是三观一致吗？这个其实也是我想说的一点，比如说消费观的问题。就我俩在一块儿什么呢？就是逛吃逛吃逛吃，像火车一样，出门就是这个好吃那个好吃，这个吃完还想吃。然后当时我俩在一块儿半年多，我手里面2万来块钱全吃了，吃到哪儿去了呢？就吃到这儿，他胖了30斤，我也胖了30斤。我的观点就是说，我们把钱花在这个物质上，就是我们能看得见摸得着。然后他呢，则是说吃。我记得有一次我们本地开了一个网红面包店，他说就是哎呀想吃，我们去试一试吧。然后当时是夏天，特别热的天，我给他排了1个小时的队，我以为是什么好东西呢。买完之后，好像2个面包花了30多，吃了第一个，哦是地瓜馅的，第二个土豆馅的。我是从小在农村长大的，我觉得这你花30多买一个地瓜，买一个土豆，我接受不太了，我感觉就是。还有一次我俩过生日，他过生日我是怎么准备呢？就是我们在出去玩，或者是说在网购的时候，我会记录一下他喜欢的这些东西，偷偷的记下一个清单。我预备了一个就是像大礼包似的东西，所有他喜欢的东西都在上面。蛋糕的话呢，我就随便买了一个100来块钱的。我过生日的时候呢，他送了我一个很高大上的一个蛋糕，但是我一吃，你就跟正常蛋糕差不多。然后我问他多少钱，他说300多。我觉得我难以接受。说句不好听话，你都不如折现给我，随便买点啥我喜欢的就完事儿了。不是啊，我买那个蛋糕我也准备了好久的，我也是搁网上搜了好多功课才给你整的那个蛋糕啊。是，你凭什么就说还不如给你折现呢？是那个蛋糕不好，还是说你觉得我这个人不好？我是觉得，既然你钱都花了，这300多对于我们来说也不算少，对吧？那你就花到位上，你让人家开心，对吧？你投其所好，就你送了一个你觉得他会喜欢的东西，不是人家真正喜欢的东西。我会考虑的是性价比，然后他考虑的可能就是我乐意，是这样的。姑娘，你是不是对这男朋友特满意，一点儿缺点都没有，一点儿让你不满意的地方都没有？没有，就是他偶尔有点冷暴力，别的倒是都挺好的。有一回就是他嘴里出了口腔溃疡，然后我带他去买药，就是我突然惊讶这个药价怎么突然涨得这么快。然后他当时的表情就是，他首先回头看着我，然后很震惊的说：“哦，这个东西要15块钱。”那当时我就肯定感觉啊，他嫌贵呗。然后我就说那好，宝儿，我们不买了，我们走吧。这药就没买，因为这事儿他那1天都没理我。我就感觉我时间也付出了，金钱也付出了，我所有能给你的都给你了，然后你一个15块钱的西瓜霜，你都不舍得给我。不是那个意思，我当时就是觉得这个物价突然涨得太多了，只是惊讶一下，没说不给他买。事后吧，他就搁网上给他看一个，结果那个他晚上不给配送，第2天早晨就把这个买下来了，之后也给他用了。我冷暴力你，其实也不是说就是冷暴力，我是不知道该怎么去跟你说。我说重了吧，你伤心；然后我说轻了吧，就这个事儿咱俩又解决不了。哎，女生，你有没有觉得你男朋友特敏感啊？我觉得还好。你认为他爱你吗？平常对我也挺好的呀，生病啥的照顾我呀，然后难过啥的他也安慰我什么的。他没有缺点。他有没有点自卑的感觉？我觉得没有，我觉得他挺好的。像刚才他说那个300块钱的蛋糕他不太高兴，那你不觉得挺失望的吗？你这个也对他没意见啊？当时是挺失望的，后来想想吧，确实是我没做好功课，我没找到他想要的东西。有错一定是你的错，不是他的错，对吧？对。那么现在他不愿意和你走进婚姻，你又认为他这么爱你，你认为这有错吗？没有错。那你逼什么婚呢？我就是想让他早点跟我结婚，然后2个人在一起继续打拼。姑娘，你之前谈过恋爱吗？谈过。你之前的那些前男友们都怎么样啊？都没他好，就他是对我最好的。你父母知道吗？知道。同意吗？同意。我们双方父母都喜欢双方，然后我就合计早点跟他结婚，然后怕他跑了。现在问题只在他身上，他不同意而已。是。他今儿就是不同意，
我就是不娶你，你说怎么办？我就是不同意。姑娘，人家说了就是不同意，你怎么办呢？我可以等到他同意为止。你啥时候准备同意啊？我就是想先立业后成家。什么标准下算是立了业了？起码就是说，他想出去旅个游，我能毫不犹豫的同意，而不是说现在我们来的时候他的衣服破了，然后我想了半天，我没有办法去给他买一件新的衣服。你现在一个月挣多少钱？我没有稳定的收入，从去年11月干这个群演开始，平均接到的工作可能就是几十块钱，然后好点的话可能也就200、300，很拮据。那你认为一个月收入多少了？你配得上这姑娘，你敢娶她？就起码就在我们那个小城市来说，5、6千块钱吧。那如果你换一个职业，是不是可以达到5、6千块钱？是可以达到，但是我不想给自己的人生留下遗憾，因为我之前在我们家族的一个餐饮店工作，干了好几个店，我也自己当店长，收入多少？也就5、6千块钱，那符合结婚的标准了嘛，对吧？但是没有干多长时间呀。还有就是说，我喜欢演绎这个东西，我想试一下，这是你的梦想。对，如果说我不去试一下，我这一辈子可能都意难平。那也就现阶段，其实摆在你面前的一个婚姻，一个梦想，你要先梦想喽。是，女生你在乎吗？不在乎，那我就是想先结婚，然后再让他立业。如果他出不起彩礼，可以吗？可以。买不起房，可以吗？可以。办不起酒席，可以吗？可以。这如同300块钱蛋糕一样，他都可以，但他觉得不可以。那你觉得你几年可以完成你的梦想？我不清楚，所以我不希望让他去等我。他也快30了，后期他择偶的困难程度比我要高，所以我想就是，既然我现在没有办法达成他这个愿望，我就想我们顺其自然吧。然后如果说哪一天你遇到了一个比我对你更好的人，那就。你的意思就是要分手是吗？我目前无法打破这个现状，所以就是他着急想跟我确认关系，跟我结婚，但是我没法给他一个准确的答复。但你也没说放过他呀，你说你找你的幸福吧，我给不了你要的，你还是要跟他在一起。你说某一天他遇到一个他心仪的人，再和那个人在一起，怎么可能呢？这不就吊着呢吗？哎，我有一个不明白啊，你的逻辑啊，如果他和你结了婚，会影响你做群演的梦想吗？不会影响我的梦想，那不得了但是吗？你的梦想想做群演，他的理想想和你结婚，这有什么打架的地方吗？但是这会以牺牲他的幸福为代价。您认为牺牲了吗？我觉得我很幸福啊。不是很幸福啊。你当不当群演，人家家也是该有房有房，该有车有车，该吃饭吃饭，该买蛋糕买蛋糕。他特别喜欢黏着我，如果我做这个职业，可能我会天南海北的去跟着剧组到处跑。说白了，就是他会阻挡你去追求梦想的道路，对吧？他会成为在那个道路上的拖油瓶。不是拖油瓶，而是我亏欠他。因为你刚才表述了一个观点，你说他送你那个300块钱的蛋糕不应该送到对方心坎上吗？对方想要什么才是真的应该送的，对吧？那你现在考虑的是不是有点多余呢？人家没觉得你亏欠，你不就应该按照他的想法去做吗？咱们不要双标嘛。婚姻它是柴米油盐啊，那你就直接告诉他，我娶不了你，你找你的幸福去。你又没告诉人家这话。我可能明确的我说过，就是说你找一个比我更好的去吧。但是我女朋友她可能有点舍不得，就是其实她之前的男朋友身高长相家境都比我好，她现在就是属于是降低自己的身位和我在一起，我心里特别过意不去。您有没有感觉到自己有点不地道？前面您说足够爱她是您说的，您现在又称她为我的女朋友，同时呢，她有好的又可以去自己追求自己的幸福，你其实已经再三为自己自圆其说，那就是3个字：不爱她。就是如果说我不爱他的话，可能我不会就是跟他来到这儿，我会直接说好，那我们别在一起了。那咱换一种问法啊，你们俩不结婚了，俩人继续搞对象，在谈恋爱期间，你去当群演追求你的梦想，可不可以？我觉得是可以的。那可以的。刚才你为什么说他喜欢黏着你，会耽误你工作？为什么会有这个思想？就是我最怕的是有一天我去南方工作了，然后他为了去来找我，千里迢迢的杀过来，只为了看我一眼。有啊。1个月休息几次？双休。双休6日。嗯。 6日现在高铁很方便。嗯。你礼拜5晚上去找他，是。礼拜6见一面，礼拜天就回来了。嗯。你能接受吗？我不希望他那么折腾，如果是近的话还可以，而且这个来回的这个东西就不叫恋爱呀，他自愿了。哎，我问一下姑娘，我就愿意折腾。哎，姑娘，有错吗？他
说到现在，我们听到就是对你的不够喜欢，甚至有点儿嫌弃，你为啥就这么死乞白赖一定要跟他在一起啊？我觉得他对你人挺好听起来一点儿都啊。不好，连每周末你去找他，他都嫌麻烦。正常人家都是我回来看我女朋友，你现在上赶着去，他都嫌你烦。你没听出来主要是吗？我去的时候我没跟他说，导致他工作哎呦，又上的成你的错啦！我认为现在最不堪的是，明明是他的错，你都说成自己的错。你明明是自己的心声，也要推到他这里，而且说，我怕他辛苦，我怕他什么，我拖累他。我第一次感觉到说，连有一个稳定的工作、富裕的家庭都成了缺点了，都成为了爱情的阻碍了。现在小张和小孙两个人的诉求都非常的简单，一个就要结婚，一个就不想结婚，一个愿意无限期等待，一个就不想让他等我。张总不对啊，不对啊，一个就可以无限期等待，另外一个现在还没说呢，你先说，你让他等你还是不等你啊？其实特别矛盾，就是我觉得他对我足够的好，他是我人生中你给人一个准话，人家就给你准话了，我无限期等你。你现在给人家一准话，你别说你碰见好的，碰不着好的怎么办？如果现在出了这大门就碰见一好的怎么办？对吧？你不能否认这事实，你现在就告诉他，咱俩就铁定分手，我追求事业去。你占着这名额，要不就说你等我，我一定回来娶你。对，你给人一准话，你占着这个名额，人家怎么碰啊？你知道为什么大家都在针对你吗？不，也不能算针对，是你就是针对他。一上来你说的这些话，难听点叫不是人话。对，往好听点说，你前后毛，你自己都圆不回来，你现在要想说什么？您圆了5圈，根本圆不回来，已经撞车了。我告诉你，他很简单，他出这个门，演播厅门口碰到一个像徐伟老师一样的男生，来脖子爱上了，怎么办？您是男人，你说怎么办？唉，我只是觉得我现阶段没有能力去承担，怎么办？您是和他去表明我是他男朋友，还是祝福他们？您选择。我会去表明我的身份。所以你要不要让他等你？说。对吧？你自己都……哎呦，先生，咱别演深情戏码行吗？咱这是生活，你别把那个演戏那套搬过来，咱就咋就是咋行吗？咱说句真话。我觉得我不够好。不够，气死我！行，来，接下来我们听听各位老师们有什么意见。女生，我先要明白无误的告诉你，逼婚没用，即便逼婚成功，婚姻也不一定幸福。如果一个男人足够爱一个女人，他最大的愿望就是迫不及待的要把这个女人娶回家。今天确实刷新了我的眼界，一个男生不断的用贬低自己来逃婚，在一个男人眼里，他的家庭富裕有错，他的工作稳定有错。我想，即便在文学作品，也不敢去描述你今天绕了5圈的这些理由。不爱了就不爱了，拖着别人干什么呢？明白无误的告诉你不够爱他，你是根本不想和他走进婚姻的，至少目前一定是。你要的是自己自由的空间，你要甩掉的是曾经表达过的爱。你刚才说你是来逼婚的，如果你的父母此刻在看《爱情保卫战》，他们会潸然泪下的，他们一定看明白了，看清楚了这个男性他的本质本性。我最后想问你，看清楚了没有？是看清楚了，但是我就觉得这些问题的话倒可以解决，我就非他不嫁了。也就是你还有些心不甘嘛。让下面的老师继续告诉你该怎么做。谢谢。好，谢谢于老师。这个女生你真的是有认知偏差的。你觉得这个男生虽然贫穷，但有梦想；虽然现在事业还没有成功，但是他很清高，很有才华。虽然他现在不愿意娶你，但你觉得他是爱你的，是在乎你的。你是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，不肯抬眼看一下真相的。其实真相就摆在你的面前，他不是爱和不爱你的问题，他是要自由。
他不需要和你之间的情感那么深的链接，他可能对你有一点点喜欢，并不反感和你谈恋爱，但他需要完整的自由的生活，这个自由能让他不为金钱所惑，去所谓他想追逐的梦想。其实他有啥梦想啊？人真正有梦想的，那是要去练就18般武艺的。他有这些什么拼命每天读书啊、学习呀、练习啊，他有这么刻苦努力吗？他不是还是跟你吃吃喝喝胖了30斤吗？所以那些都是假象。我不能说这个小伙子未来一定没有成绩啊，我也不能说他这个选择是错的，但至少这个阶段他就想要自由，任性的、肆意的做他想做的事儿，根本不在乎赚多少钱，是不是对我身边的女人要负责任，是不是应该给我的父母家境不太好的原生家庭提供经济支持，他根本就不想这些，所以他怎么可能娶你嘛？怎么可能做丈夫嘛？所以你要从你的小小的那个沉浸的世界当中走出来，他没有那么爱你。如果你打破不了这个认知，真的是太固执又挺可怜的，因为你根本要不到你想要的，你也等不到这个不愿意归家的人，这就是现实啊！我希望真的你能够抬眼看一下真实的你们之间的关系。我倒是觉得你们分手也不一定非要分手，清清浅浅的，走着走着也就散了。我们都是从27、8岁的时候过来的，所以比较了解。你们两个人不是恋人的关系，你们俩是一种粉丝对偶像的关系。女生就是你的那个脑残粉。为什么叫脑残粉？叫盲目的崇拜，就你哪哪都好，完美无缺，这不是爱。为什么很多脑残粉觉得特别的可笑呢？因为就觉得这个人怎么做都是好的，做什么都是对的，因为我的偶像他就不可能有错，他就不可能有缺点。世界上哪有那么优秀，那么一点缺点都没有的人呢？所以姑娘，现在在你眼中的这个男人啊，你给他滤镜开大了，然后你也不愿意醒过来，你也不愿意去听一听别人给你的声音，因为你觉得别人跟你说什么都是在诋毁你的偶像，所以现在跟你说什么都没有用。但是我告诉你姑娘，其实这种状态说来得快也来得快，说去得快也去得快，这就是脑残粉的共性。男生很重要的几句话啊，这个女孩是你梦想路上的大备胎，你为什么不娶她也不放了她？因为你需要一个接盘侠。你所谓的什么我心疼她，我不想让她为我这么付出，为什么我说你在演？你不就觉得她太黏你了？她突然的出现带来的不是惊喜，而是惊吓吗？你说你想当演员，你到底是想红，享受那个被人簇拥的感觉，还是真的喜欢演戏这件事本身？另外很明确，这个姑娘她会阻碍你啊，因为你幻想的是万一有一天我突然被哪部戏看上，我红了，我不能结婚呐，我怎么能结婚呐？我都不能我是个偶有女朋友，像啊，对呀，都不能有女朋友。我肯定得隐婚隐恋啊，要不然那些追我的小粉丝们怎么办呢？我的形象不就坍塌了吗？这是你内心真实的想法。所以姑娘，她不是因为害怕耽误你，她觉得跟你不匹配，她不想去的原因非常简单，因为你在耽误人家，你在阻止人家的星途，你有可能成为明星那个历史上的那个黑料，人家现在在给自己铺平这个路呢。不能结婚，结了婚怎么当偶像啊？美其名曰是梦想，其实就是一场梦。所以我把这个扎心的真相只是告诉你，有很多像你一样的脑残粉围绕在他的身旁，你只是其中之一。而你幸运的是，你有一个正牌女友的称号。那未来有一天，他在剧组当中如果再碰上其他的人，那可能这个称号就没有了，明白吗？什么嫁不嫁、娶不娶的，这不是在搞笑呢吗？演员首先要有艺德，我们才能去谈专业。如果你连真诚这件事都做不到的话，你演出来的所有角色，没有人会喜欢看。我也是演员，相声演员是以技术为主，但是影视演员可能从形象、从声音、形体所有的条件综合来判定这个演员。所以说你可能对你的外形啊，对外貌你特别自信，你有追梦的理由，可以没有问题。女孩说的是你要求来上这儿逼婚的，
但是我觉得，其实今天等于变相是他带着你来这儿，当着这么多人面拒绝你结婚的。所以我觉得你理智一点吧。如果现在逼婚，哪怕让你攥在手上，你们俩也好不了，早晚也得离。刚才莎娜老师说呀，你在为以后红之后再铺垫呢，你反驳吗？如果我有自信，觉得我有一天会红的话，我会很认同老师的观点。你说了一个如果，我问的是你现在你真实的想法，是不是被莎娜老师说中了你的内心？没有，因为你知道那也是小概率事件，对吗？但核心是什么？核心你们俩对他现在的生活状态是格格不入。他所有的浪漫你不懂，他所有对你的好你不接受，因为说了懂比爱更重要嘛。那30块钱的面包你买的是不被理解的浪漫，300块钱的蛋糕烤的是你自我感动，你压根儿就没有赢得他的那份心，他觉得不值，他不能理解你的生活方式。当然和他的家境成长和你的原生家庭都是有关的。你们俩其实不是在物质上的门不当户不对，你们俩是在感受上的，在谈恋爱这件事情上没有在一个同频里头共振的这种缘分。你千里迢迢的突然出现在他面前，他不认为你这是一种惊喜，他认为你怎么这么不懂事儿？你考虑别人的感受了吗？一盆凉水浇在了你刚燃烧起来的小火苗上，无趣呀。所以你们俩走不到一起的。他梦想之下掩饰的是什么？好像看起来是有点自卑，但核心是他的自私。他不能包容你，他只觉得你太不懂我了，你要的根本就不是我想要的。他想离开你的，但他下不了决定，是他的自私。他说：“哎呀，我为了你好，你走吧。”这是让你走的状态吗？不是，欲擒故纵。所以他不爱你，他只爱他自己。你月收入1、2千，你花他的钱吗？花。哇，说的这么理直气壮啊！你不说的挺好的吗？我的梦想我养活不了你，我对你无法负责，走啊！但为什么你还花着他的钱呢？这些钱是我自愿为他花的，是的，我愿意。是的，就是这个自愿嘛。因为你才10几岁的一个心灵嘛，你就相当于是一个迪士尼的公主梦撞上了一个孔乙己的长衫，他太看透你了。所以这段感情当中，谁是自私的，谁是忘我的，一目了然啊。所以兄弟啊，咱们做人有点良心好不好？要追求梦想，无可非议，去追吧，你别抻着人家，好不好？反正我们该说的也说了，现在也没办法叫醒这个姑娘。待会儿他们俩出来，是不是应该要设点条件？咱们条件别设成结婚了。对，肯定不结呀。对，肯定不结。肯定不结。咱们都想想，那个你们俩接下来的时间坐那儿听听那个别人的事儿，然后想一想我们刚才说的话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的2组嘉宾交换一下位置。本期第2对情感嘉宾，赵先生52岁，来自天津，待业；丁女士42岁，来自天津，个体。他们遇到了怎样的感情问题呢？关注天津卫视官方微博，参与互动，赢取惊喜好礼。精彩节目稍后继续。精彩节目马上开始。你们的婚姻出现了什么问题？结婚20年，一直是我赚钱养家，他什么都不干，我现在觉得太累了。我在家也做饭、洗衣服、接送孩子，我还累呢。你们在婚姻中会因为什么事情争吵？他不赚钱就算了，还特别爱花钱，喜欢买名牌、买手表，车也要开最好的，特别败家。挣钱不就是花的吗？外头还有人说我吃软饭了，我这回家还得挨他数落。你们俩谁要来的？是我要来的啊，咋的啦？我想请各位老师帮帮我，劝劝他能不能别总在家待着，出来工作，跟我一起创业，然后帮助我一起养活我们这个家庭。现在的状态是老公没有工作吗？还是说他不想跟你一起创业？最近这10几年吧，他一直没有工作，这10几年都是我在工作，他在家里接送孩子呀，照顾家庭呀等等这些。你们是女主外男主内的模式，是，这不挺好的吗？
但是现在生意不这么好做了，而且呢，也是经历了很多事情吧，家里不像原来这么富裕了。我这个年龄感觉也有点无能为力了，想让他帮帮我。他就是对我们的这个家庭啊，是3不的一个状态。不理会，不发表任何意见，不负责。刚开始结婚的时候就这样吗？也不是。结婚的时候，我一直在上班。孩子稍微大一点了。他就出来工作了，我微商嘛，挣到了一些钱，然后比我还挣得多，然后这时候孩子也需要照顾，也需要接送，没办法，我只能工作就不干了。从那时候开始，就天天接孩子、送孩子、做饭、洗衣服，家里的卫生也是我做。至于他刚才说的不说话，你不挣钱，你没有话语权。实际上，在您内心，您是享受这种状态呢，还是觉得挺憋屈的？很憋屈。跟朋友吃饭的时候，偶尔会听见有人说娶一个漂亮媳妇儿还会挣钱。这本相不就是说吃软饭吗？是他过生日，我请很多，包括他的朋友、我的朋友，大概得有20来个人，大家都很高兴了，喝点酒嘛。然后我的小闺蜜呢就说：“刚哥还是你最有福啊！你看看啊，长得又帅，命还好啊，娶了年轻漂亮还小你10岁的媳妇儿，这都是我老公的梦中的老婆呀，多有福气呀！”他一下子就不高兴了。你们谁看好，你们拿走，我还不乐意要了。你们光看他好了，数落我的时候，你们怎么看不见呢？然后就咣咣的自己就喝闷酒嘛，就特别不高兴。我当时挺尴尬的。这本相不就是说吃软饭吗？那不证明你厉害吗？那别人咋娶不着呢？就像摄影师一样，我是背后工作者。背后的才厉害呢！我们没有这些摄影老师，能把我们拍的这么好看吗？这倒是实话。您这个比喻很好啊，很对。我一直认为我很优秀嘛，就看孩子，对呀，做家务。妈呀，这些事儿可难了。对，就是不会挣钱，那没办法。但是你会的这些技能，我跟你说，真不是一般男人能干得了的。这事儿它是属于有难度的，还需要耐心，还需要一定的技巧。因为谁都知道，在家带孩子那个人是最累的。他所谓的带孩子，就是接送孩子。但是真正的教育啊什么的，其实他也不这么特别重视。他在家的这些付出，您不太认可是吗？我不是完全不认可，但是我就感觉他有点太夸张了。如果角色换过来的话，我更愿意做那个家庭主妇，我愿意在家里看孩子，而且我能把孩子可能比现在看得更好。就你做那饭还有法吃啊？还有他是不够尊重我，感觉出来刚做的时候，他找闺蜜借的钱，刷的信用卡，一共得有10多万，10多年前的10多万也叫钱了，背着我也不告诉我，这把我放哪儿？是因为我觉得我告诉你之后，你就会阻碍我。我已经看好了，我觉得我没问题，我对我自己有足够的信心，所以我才敢干。你是不尊重我。跟你说了，你也不跟我一块儿干，所以我觉得没必要告诉你。而且事实证明，我成功了呀！仅用了3、4个月，我就把所有投资的钱都赚回来了，然后把账都还完了。接下来的几年真的就是非常好，我自己能力挺强的。但是现在不行了呀，微商已经不流行了。前几年开始流行短视频，我又开始想学着直播，他就不太支持我。我说咱们俩拍拍段子啊，家庭的、夫妻搞笑的这些啊，我就是又买道具，又自己写脚本儿，一遍一遍的教他。大家也看到了，他确实嘴挺笨的，真的教不会，而且他也不认真学，他说的跟我写的完全不是一码事儿。然后就因为这个也经常吵架。然后他那会儿呢，就是送完了孩子之后往家里一躺，做点饭，这有什么了？我觉得，对吧？你不工作应该做点饭。哎，你现在特那老爷们儿那样，跟那个自己老婆说，你每天也不上班不挣钱，你在家做点饭累什么呀？对吧？你也不在外面跑，对吧？家里面就有房顶给你挡风遮雨的，你有什么可累的呀？但是家庭角色就是这样嘛。我挣了钱之后，他干的第一件事儿就是买了辆宝马。他说我得买辆好车送你闺女，这样孩子有面子。其实就是他自己喜欢。然后他就开始乱花钱，报复性消费。因为我赚了钱之后，我肯定会给自己买个包包啊，打扮一下呀。就是我买他也买，我买包他买表，还有就是旅游。
一到寒暑假，他就找各种理由啊，你看哪多好呀，你看谁都去哪儿了，咱们也去吧，根本就不考虑出去这一趟要花多少钱，包括出去之后全都是高消费，找的地方都是贵的，就像有钱人一样那种享受生活。我就感觉他一点都不心疼我。你说什么活都不干吧，他总说打包不是我打的，搬东西搬货不是我帮你搬的，你出去不是我开车拉着你吗？这么长时间一直都是老婆在外面折腾，你没有想过说我也干点啥？想过，不是没想过，也干过。我这人命不好，干什么赔。你命多好呀！啊，不就命好就说找个媳妇儿好吗？你这辈子我觉得啊，最成功的就是媳妇儿找对了。你认为这是你最大的成功吗？可能。你看他刚才说花钱，你钱就是挣来不就是花的吗？人就3万天，我为什么不享受呢？那你有没有想过，这个钱是老婆赚来的，不是自己赚来的？想过，真比不过人家，没办法。在他的心目中，不是我自己赚回来的，他也打包发货了。对，也有我的功劳。他就觉得这个生意是我俩人一起干的，那打包发货花钱找个谁都能干。对，你是大股东，我是小股东嘛。就包括这个投资做生意也是，前3、4年吧，微商不太好干了，然后短视频呢你也不想干，是吧？要不然咱干点别的啊？他说那开个饭店吧。我一想也行，他呢平时确实也是总做饭嘛，我感觉可能会做饭的人呢，也许对这方面他有这个爱好嘛。我的预算是10到15万，先干一个小饭馆这样子啊，咱们累积经验，如果干得好，咱们再干大。然后他就一下子就投了50多万，所有的装修、所有的设备全都买最好的，根本不考虑成本。果不其然，半年就关门了。全赔了。哎，那你们家就这么折腾，之前攒下的那些积蓄还能维持得了吗？就是因为现在维持不了了，我才说咱们一起创业。他想干实体，我不是不支持，但是我确实挺害怕他投资的。现在我真的有点出头。现在他又想干小饭店啦。啊，我说咱们能不能一边做抖音，一边直播，一边干这个小饭店？我的意思就是可以线上线下一起去干，因为咱们现在没有客户，对吧？也不是百年老店，那别人怎么认识你呢？他还是不同意，就觉得根本不可能这件事儿啊，也不想上镜，就觉得没面子。关键是家里还有积蓄嘛？没有积蓄了。在我们投资饭店失败了之后呢，我就又跟他说，我说咱俩要不然做旅行博主吧，我说咱们买辆房车，然后呢咱们俩一边直播一边拍段子，这个比较适合咱们哈。我说你看行不行？他当时是同意了啊，然后买车总想买最贵的，然后没办法也没有这么多钱了，那时候买了一辆40来万的一个房车，装饰房车又花了好几万，一开始还凑合，那会儿新鲜劲儿还在，也不完全配合啊，还是包括写脚本、拍、做视频、发视频，这些都是我自己弄，大概坚持了不到1个月吧，就开始又不拍了。我直播的时候，他就让我从车上下去播去，因为他困了要睡午觉了。然后拍段子要拍就让我一个人拍，然后又以失败告终。回来房车卖了又赔了一半，所以这时候呢，就家里的积蓄基本上就没有了。到现在为止，家里的这些积蓄还能支撑吗？已经没有积蓄了，已经负债了。现在我就说你不要再在家待着了，现在咱们家已经负债了，能不能咱们一起努力努力？哎，你为什么不愿意配合他拍视频呀？这车那么贵都买了，我又不是演员。那你答应买这车干嘛呀？浪费那40、50万干嘛呢？没玩过，玩嘛。知道你家里边积蓄不多了吗？不知道，这是财政官。你没跟他说你买完这车就没钱了？买完没钱，买完你这1年在外面的花销，吃喝加油，你哪儿不花钱呀？因为那段时间是已经没有进账了，对吧？对，你们不做预算吗？不做这个项目之前的一个计划书吗？他不听，他不发表意见。他做的好的时候非常强势，也不告诉我，一问就急，他不敢问啊。我懂了，先生，今儿既然在咱爱宝的舞台上，您就大大方方把您心里这么多年的委屈说一说，怎么样？刚结婚的时候他不这样，那阵是我上班，然后角色突然变之后，我就感觉特别委屈。你又不能说，本身你挣钱少，你话语权就没有。
但是不挣钱的那个，他也不等于说不为家庭在付出啊。您也在付出，您为什么没有话语权？我说都不听，就是孩子上补习班这事儿，我说没必要上这个补习班。我说人家上清华北大的，人家没上过补习班，这么事实有，他就非得上，没办法。当年他做的风生水起那个时候，你们家到底有多少钱？其实你也不知道是吗？知道点儿，但是具体多少钱我不知道。我们俩结婚，我挣的每一分钱都给他，我已经习惯了把钱给他了。我是不是可以这么理解？自从妻子创业以后，你在这个家就已经没有话语权了？对，没有地位了就。妻子已经明确的告诉你，咱家负债了。我也想办法，但是想完的办法，我出去也是赔钱。这句话是你自己的意思，还是你妻子的意思？我自己的意思。一回头赔了，二回头还赔。对，你认吗？你不认哪行？这是命啊！字字句句都是不服气啊！靠啥生活呀？这你也不肯干，他也找不着干的，这还有孩子，你不慌吗？我听着都有点慌。你内心是不是怀疑妻子说现在已经没有积蓄了，亏钱了，只是逼迫你去上进的这样的一个借口？不是，我也不是什么都不干，卖个菜呀什么的我都能干，咱能干不是不能干。跑个外卖什么跑个滴滴都能干。也不是没跑过，你闲着没事的时候，我跑过滴滴。跑滴滴让我给他买了辆车，花了15万。那不是有宝马呢吗？宝马后面又换车了，刚挣点钱就买宝马，第2年又换的奔驰。然后当时是这么说的啊，我得给你换一个吉普车，宝马是轿车，你不得拉货。这车一买一卖又赔10万。奔驰开了1年之后又换车，换的保时捷卡宴，当时就开始背债了。当然我那会儿还贷款是没有问题啊，其实我是不想买的，我就觉得咱们这小老百姓哈，100多万的车不匹配。他就不这么认为，他说你不是说我买车换车老赔钱吗？咱一次到位就再也不用换了。是你给他营造了什么假象吗？让他觉得你们家趁那个好几个亿那种，我花个100来万就像100多块钱似的，是你营造那个假象吗？我没有。那他怎么能有那么大的自信就换这个？而且你也同意，话语权不在这边，话语权在这边。对呀，那你怎么能同意换呢？他就没完没了的说这些事儿 ，PUA 我说得让别人看你赚钱了，你才能把事业干得更大，就跟他当初追我的时候是一样的。给你赶鸭子上架是吧？给你架起来了。对，就是一样的。丈夫是不是认为在这个家我没有话语权，但我有消费权啊？我有这么坏吗？但是你确实是这样做的，就是贪图享受，又不想付出。而且他要不点头，这车也买不了啊。我现在好奇的就在这儿，就您不点头，这车他怎么能买得了？钱不都在你那儿吗？因为我不想吵架，我就觉得没有必要因为这些事情总吵架。他就是要不然不说话，说话也就是怎么说呢？你说冷暴力吧，也不能完全算得上。完了之后，他就是总是跟你说，哎，你看这个多好，那个多好。然后他就这样，丁总，你最适合买这个车了。丁总，你最适合去那儿旅游了。你是被人捧的飘了吧？然后你那个，他比较宠我。你在家里叫自己的妻子也是丁总，但你每次都能满足他的消费欲望。对。丁总现在这车换了吗？你这个情绪价值提供的挺好。我感觉马上就要卖了啊！对，我觉得卖了吧，还能换点钱。那几块高档手表卖了吗？啊，还没有。没有，最该卖的是那个呀。是车一卖就贬50%的值啊，那表有可能还增值呢。下一步看看吧。所以现在你们家的实际财政的情况是什么样的？就是因为给我女儿上补习班嘛，然后包括这几年在家不怎么赚钱了，然后还房贷呀，你得欠了一点钱。欠得多吗？不是特别多。你现在是不是还有能力还？有，所以他不高兴。但是我觉得你不能只看眼前吧，那家里还得生活了。你们俩现在有什么收入来源吗？我有服装店儿。会不会丈夫真的认为你就是故意在他面前唱衰？那不是，那不是，因为他能看得到。我现在都有这个感觉，你现在在这炸糊呢。我倒希望是那样。你服装店的生意现在够你们一家人生活吗？不够，就是这么就滚着走，我感觉就是特别难熬。拆东墙补西墙，差不多就是这样。大概服装店一个月能有多少收入？赚1万都特别费劲，像过年这1个月啊，基本上都不赚钱了。你还得维持房租什么之类的是吧？房贷啊。
那现在有是啥计划？然后列出怎么样改善的计划，丈夫看能不能执行嘛？我希望他能张嘴说出来，出主意。他在这个家里从来不发表任何意见，在我的心里就是他不想负责任。所以今儿你把他拖到这儿来，就是希望我们说动他，让他能有一些意见，或者对你们的未来的生活、家庭啊什么之类的有一些这个想法之类的，对吧？他之前表示过，他说要不然咱们还是干一个小饭店。我觉得这个理念还是可以的。如果干小的话，对吧？咱们卖2块表可能也能干起来。现在还有机会，不要等到山穷水尽、什么都没有的时候，你想干都没有法儿干了。你在家享受了10几年，现在让你出去打工，你打得了吗？咋就打不了呢？开这个已经网约车呀！ 10多年养成这样的一种习惯以后，如果他们2个人恕我直言，如果真的让他们去打一份普通的工，赚几千块钱，已经不适应了。那打工根本就还不上房贷，还有好几10年呢。他们根本不会去。那做生意赔了呢？我觉得我们俩要是想把这件事情干好的话，它不难干。从小干起来的话是可以干的。丈夫同意吗？妻子这想法，你俩一起开饭店，然后边直播边开。同意，这开饭店做实体是我提出来的。直播行吗？现在这么多直播的了，有几个火？反正就是不想出镜，是吧？咱也不是演员的料。这个直播啊，他不支持我，你干不了。他不让你播呀，你别在旁边说话，多乱呀。那你直播那一定跟餐厅相关的呀，做推广啊。那他不是得支持吗？这能不支持吗？支持肯定会支持，问题怎么支持啊？你别干预人家就行。我也不会做生意，我只会干活。人家会啊。您就在后厨待着就行，您就听丁总外面交给他不就可以了吗？对，没问题啊，我配合你。生活当中是这么交流吗？不是，我平时在家问他什么，他都不说话。咱就说这事儿吧，今天您不就抱着这目的来的吗？现在我们听到他可以啊，在家的话一般都是啊。女生的诉求就是说想开一个饭店，你说点想法，对吧？你别每天不吱声了。男生的意思是什么呢？你说啥就是啥，我都听你的，是吗？对，特别和谐。等到做的时候，他就不这样了。所以待会儿老师们想想办法吧，你们看看到底问题出在哪儿。女人总是喜欢有上进心的男人，即便这个男人现在已经成为了老男人，尤其是做妻子的，我们看到了他的能干、强势、赚钱，但是风风雨雨走到今天，他非常的不容易。他其实内心也很脆弱，很孤单。再强势能干的女人，都渴望有一个自己可以依靠的肩膀，就是您的肩膀。但是此刻，他遗憾地感觉到靠不上。但是妻子应该看到的，他不是破罐破摔。您不要小看一个女主外男主内，男人是最要面子的动物。等到他走到外面，都知道这是丁总的丈夫，他连自己的姓名都没了。甚至邻居都会指指点点。您看他们这家，老婆真能干，当老总赚钱，丈夫你看买菜带孩子太没用。这是很多人的普世认知，但是对男人来说是一种伤害。他刚才说的这些都是赌气话。我妻子能干吗？我不能干，我不会做。越是如此说的男人，他内心就是一种失落。越是这么说的男人，越是能够通过您的努力把他拥抱在怀里的。所以就要看妻子愿不愿意放下这个身段，不是以丁总的身份去命令他你该怎么做，而是以一个妻子的身份去渴望他。我们一起为这个家来担当责任。我是不懂生意，不懂投资啊。但是我们做了这么多年情感类的节目，对人性还是有所研究和了解的哈。所以妻子，其实你们的生活家庭走到今天，谁的能力大，谁就要负更多的责任。你起到了主要的责任。就是今天家里从10几年前赚那么多钱，你们当时在风口上赚到的钱，到今天全都败光，还负债，这条路是你自己一步一个脚印走过来的。我知道你今天焦虑，我都替你捏把汗，我都觉得有点慌，未来的日子该怎么办？但是正是这个时候，才是考验夫妻感情，才是考验彼此对对方的这种支撑关键的时刻。我觉得你可以停止你的焦虑的投射到他身上这种行为了。
你说过去花钱旅行买好车，说实话，没有你的受益，他买不了。再说的深一点，那也是你想要的，从他嘴里说出来罢了。很重要一点，我觉得你们夫妻在这个时候是要接受，就接受时代在变化，接受我们的生活有变化。其实这个时候是我们夫妻同心很好的时候，什么都得来很容易的时候，是容易迷失很多情感的。当我们重新回到真实的柴米油盐的生活，我们要算计一下孩子补课多少钱，我们要脚踏实地规划一下我们房贷怎么还的时候，才是你们夫妻真的要手牵着手，真心相爱，共度难关的，培养深化你们感情的很好的时光。所以我觉得物质的多与少固然是我们生活幸福指数的衡量标准之一，但是相爱、相亲、陪伴、彼此支持，我觉得也是人生金不换的财富。接受现状，去爱彼此，我觉得你们能慢慢好起来。我觉得你们夫妻两个人啊，现在有一个比债务还更可怕的现状，就是你们两个人是冷冰冰没有任何温度的夫妻。我觉得你心里面的怨气和那种不满，还有那种报复的心态呼之欲出。我说的难听点，你脸上的表情给我的感觉是，我看你怎么摔下来。因为我是第三方啊，我站在这个角度，可能有说的不对的地方，但是我的感觉是这样。假如今天丁女士，你是个男人，你们家的丈夫；赵先生，你是位女士，你是你们家的妻子。丁女士，你觉不觉得，就是你作为一个丈夫，在这个家里面不认可老婆的任何付出，自己一个人挣多少钱也不跟老婆汇报。今天你但凡是一个男生啊，你肯定被骂化了。就会觉得你怎么能对你老婆这个样子？要沟通没沟通，家里面的财政大权具体有多少钱也不知道，也不跟人家说，反正就你在家待着就行了啊，什么都别问啊，你要什么我就给你买什么，花的多了还嫌你乱花钱，你怎么一点都不知道别人挣钱的辛苦啊？你每天不就接送个孩子吗？回来做个饭收拾家吗？你有什么可辛苦的？有什么可累的呀？你不就帮我打包发个货吗？你有什么可累的呀？所以我觉得当下解决你们俩问题的，不是说我们如何去解决这些负债，我觉得要先找回夫妻之间的温度。你认真的回去问一问你先生这些年藏在心里的委屈和不满，让他放下这种对立面的心态，能够真正的跟你站到统一的战线，我们再去研究干什么。那个时候夫妻同心，其利断金。所以我最后想跟女生说一点，就是你千万不能用传统观念的思想去武装一个新时代的女性。你现在就是内心说着，哎呀，谁不想当个小女人呀？谁不想天天在家里面享福啊？可实际上你又享受着女强人的光环。所以你这样给你的丈夫传递出来的概念就是我无能。他不一直在说吗？我没能力啊，没有话语权呢，不挣钱呢。你听着那话都是横着出来的，他是真这么认为吗？所以先找回温度，再去想办法致富。你们俩的隐患绝对是当年埋下的，是你们得到了钱，得到了物质上的满足与生活，但其实你们失去的就是两个人的沟通。他可能在家里边，他一开始他绝对是被动型的留在家里边去接送孩子也好或者什么，那是没办法呀，这个家总有一个人要付出啊。但你这边成功了，对不对？他肯定尝试着参与过什么，包括您这边正好是事业上升期，你眼光不行，你这不行，你可能通过一些事情，尤其男人自尊心还强，我放弃了，你挣，我不需要参加，我说的没错吧？我什么都不需要做。这会儿可能也是到岁数了，一个人打拼不动了，两口子一块儿干活，你这会儿想调动起来他的积极性，你必须得付出很多的努力，因为他已经习惯了。您考虑过一个问题吗？在家闲了多长时间了？您是掏钱给他干买卖了，他这可不没有工作经验呀。重新干一个饭馆，可不什么好，我什么托底我来什么，什么贵我来什么，装备党，我从装备上先打败别人，然后我再从技术上打败别人。这么多年不工作了，你得给他这个过程吧。除非打头我就每一分钱我都卡得很死，你去严格要，你有吗？没有。包括后来换车什么的，就特别像那种，哎呀，行了，你别生气了，行，去买去吧，去买去吧。对，哄孩子对，特别像这种感觉。而且大哥也是，
这么多年，这气咱差不多该收收了。我相信您应该心里明白，家里头现在已经不是原来那么家底儿那么丰富了。所以说，既然您爱人有这心，您不妨也退一步，两个人一块儿为这个家一块儿努力努力，再拼搏一把，两个人互相扶持一把，我觉得是挺好的一件事儿。想当年，老公为了老婆的事业放弃了工作，那是爱。接下来10几年，老婆一直在用宠的方式在惯着老公，也是爱。看起来貌似好像是老婆强势，老公弱势，但我越品越不是这个味儿。真正话语中心的是这个老公，什么事儿其实都是商量着，最后他定的，而做败了造的钱都是老公的决定。我觉得老婆在用10几年的奋斗，在报答老公10几年前的付出。但不好意思，就像一个孩子，你惯着他惯出毛病来，养废了。当时那个决定，其实老公也同意的，10几年前辞去工作，因为你知道自己几斤几两，后来做过无数的尝试，失败了，所以你废了，你弱。弱者有一个惯性思维啊，弱者只敢向他认为更弱的人拔刀，只会在家里跟老婆对抗。你总是那个做决定之后拆台的人，你把本来应该是队友的人变成了对手，你本来应该是对话的变成了对抗，非要争一个对错。今天到这里来还是为争对错。我说老公你错了，恰恰我觉得现在就应该把话语权、决定权交给老婆，执行听老婆的。老婆在很长的时间里头做的都是几乎是在决策上是正确的事儿，唯一做错的就是太惯着你。我觉得你们俩啊有爱很深厚，但咱经不起消耗啊，经不起寒心呐，不能一个人活成了陀螺，另外一个人活成了看客。现在都什么时候了？火烧眉毛了，你们还内斗呢？接下来听老婆的话，认真去执行，容不得你再去撒娇了，好吗？你们2个人待会儿也好好想一想。我希望出来之后，丈夫能多说一说。我觉得这个家呀，如果往前走啊，还得您带着。所以接下来这样啊，2组嘉宾，咱们一起回到门后。我们在开门之前呢，要提醒一下大家，欢迎大家通过金鱼 App、天津 App TV 网络电视、万事达手机客户端观看我们本期节目。同时呢，您也可以登录优酷视频、腾讯视频收看节目的完整内容。来吧，我们看结果。3、2、1，请开门！关注天津卫视官方微博，参与互动，赢取惊喜好礼。精彩节目稍后继续，精彩节目马上开始。3、2、1，请开门！没啊，没有，好事儿。哎，不，出来了吗？没有，哎，出来了，出来了啊！哎呀，哎，我去，哎，啊，出来了。我刚想夸这男生还够诚实的。那你知道他想要什么，能给吗？什么时间给？能给，随时都可以。他要婚姻，你随时给吗？可以。你怎么突然有这么大的变化呢？刚才说绝对不能娶，现在又说随时可以娶。我觉得很对不起他，让他在我的这个内心的阴霾里面摸爬滚打了这么久，而且我也终于发觉了自己内心到底想要的是什么。哎呀，我想要的是他和我在一起。好，祝福。我们祝福这对年轻人。祝福。来，接下来的时间交给你们2人啊，一起进入浪漫30秒。你愿意娶我吗？好。我们男人一言九鼎，如果真心的爱这个女生，你就好好的待她。好，祝福你们。那我们就祝福吧，祝福，希望你们幸福，好吧？好好的成长，
然后好好的善待彼此啊。好，感谢你们来到我们的节目，谢谢。来这边请。来，我们接下来揭晓第2组嘉宾的结果。3、2、1，请开门。这对夫妻我是真心希望对我也希望他们，我觉得他们真是人家还是有感情的嘛哈。真的感情是没有。哎，对呀，多好多好。主要听听丈夫说。好，都说说吧。对，来吧。我也想了，确实之前我是有点太大女子主义了。今后呢，我也尽量回到我们刚结婚的时候的状态吧。我感觉老师们说的很有道理，也戳中了我的内心，以后就多多配合他。我觉得只要相互尊重啊，就没有问题。因为当年毕竟他愿意舍下自己的工作去照顾家庭，这就是很大的牺牲啊。一起进入浪漫30秒。其实男人也需要哄的呀。是的呀，女人也不容易，就彼此支持，彼此理解吧。再抱会儿，再抱会儿，再抱会儿，再抱会儿。这可真是一对老夫老妻，还是有很多深情厚谊啊。很长时间没抱过了。什么？所以呀，所以说现在是你们第2次谈恋爱的好时候。来，钱包里看钱。来，我再给你10秒钟，再抱会儿。还抱？还抱？你抱2条，再抱，再抱。亲一个。哎呦，多浪漫呐！哎呀，多好。哦，再恋爱一把吧，爱一把。哎，所以我就说那个温度很重要，只要那个温度回来了，很多的问题就迎刃而解，对吧？祝你们幸福啊！谢谢你们，谢谢来到我们的节目，谢谢。来这边，精彩节目稍后继续，精彩节目马上开始。这就是我们这一期的爱情保卫战，我们下期再见。